粉紅色的跑車嘛帶動着國內旅遊，有國內經旅行社推出着宗教旅遊團對媽祖行，一天的團費唔免1000塊。新竹行路對隨粉紅超跑，現場可以當看到大型的遊覽車插在路邊。有現場就親家50包遊覽車正會出發。我是第一次，因為跟着朋友一起來，包車當然比較輕鬆啊，包車有包車，大家一起歡樂。包車載5位，對當全新對隨粉紅超跑。當然，旅行社業者也推出着宗教對團的行程，旅客再去先佇指定的地點集合。所有個會依照白沙屯媽祖 GPS 的定位，找一個會當臨停的所在，互因落車。予旅客對媽祖行超3-5公里，落尾再個予旅客上車回程。白沙屯媽祖繞境的行程較不固定，所以在交通上面的接駁可能不是那麼方便，所以有很多旅客會選擇旅行社的行程。國內的旅行社也攏推出白沙屯媽祖的進香行程。其中一間今年報名對團的人數突破4000人，比去年加超過4成。另外一間一天的行程也加1倍高，2天的行程更加起超過2倍。也有一間今年報名對團的人數超過8000人，比去年加1成到2成。這幾間業者一天的行程攏是1000塊有找。對於國旅整體的帶動是有一定的這個提升。那尤其今年1日遊的行程比2日遊又大幅增加了許多。宗教團那變介紹，有領隊也會事先傳好相關物資，部分的業者也會提供到供提供賄賂的紀念品。白沙屯媽祖進香，那是宗教的盛事，也加做旅行社競爭的舞台。Hello， 我是蔣新梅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